Hello，大家各位，好。我哋又见面啦。今日我哋录影嘅呢，系道上五旬节，系圣神降临嘅日子。我哋一齐呢，用当日嘅感恩祭里边嘅习土经一齐祈祷啦。天主，你你藉藉今今日日的的庆庆典。典圣化遍布各国和各民族的普世教会，求你将天恩圣神倾注整个华语，正如当初圣神推动福音的传播，现在求你以同一恩赐倾注你信徒的心，因你的圣旨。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阿们。教会之母，为为我我等等祈。祈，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教会之母嘅日子系几时？五旬节之后嘅第二日，星期一。各位。所以你见到我哋后边嘅一个可以话一个祈祷嘅地方，咁因为正话咧，我哋录影之前啦，就想揾一张圣神降临嘅圣像画，可惜揾唔到。但我灵机一触就系咁啦。当圣经记载嘅时候，耶稣升天啦，圣神降临之前啦。喺圣母玛利亚同埋中途地一齐祈祷，所以喺般嘅圣像画里边呢，有圣母同埋中途祈祷啦，系期待圣神降临嘅画像。但系当圣神降临嘅画像系讲紧圣神降临呢，咁一般呢就唔将圣母画落去，系画咗初期嘅呢啲嘅。中途啦，同埋教会嘅，咁唔系圣母唔喺度，而系圣母已经化身成为整个教会。而我哋今日咧，教宗 Francis 啊，就将呢个教会之母嘅日子定喺五旬节后嘅星期一，而且咧系一个必行嘅纪系念必行添。纪念。咁都讲喺后边啦。咁你见到圣母像、圣经呢、这个圣母像呢，系一个亡者，佢过世之后，佢吩咐佢嘅家人去送出嚟，让有更多嘅人呢可以真系请圣母代祷。咁今日我哋都用呢个圣母像，亦都记得呢位亡者。咁佢放喺圣经嘅隔篱呢，更系帮助我哋呢。了解圣母嘅角色，佢就系将圣言啊怀孕成为真系真人真天主嘅耶稣基督，将圣言成为血肉呢件事实啦，俾咗我哋，所以就请圣母为我哋代祷。好啦，今日嘅习土经呢，我哋琴日都用咗好多时间，经过一个晚上嘅沉淀。我哋再讲噶，首先呢，系藉住今日嘅庆典，即系天五旬主节啦，啊，圣你神降圣临。化遍布各国各民族嘅普世教会，系天主藉住呢个庆典。咩叫做庆典啊？教会嘅庆典系基督嘅亲临啊嘛，例如宪章第七节讲嘅系咩啊？主耶稣。藉住佢嘅说话圣言，藉住佢嘅肢体喺度相聚祈祷嘅教友，藉住圣事、神迹圣事啦，同埋呢圣体圣事亲临喺我哋当中。所以藉住今日我哋嘅读经，藉住今日我哋嘅祈祷，藉住我哋要领嘅圣体，藉住呢个整个教会啊，我哋体味到。亦都接受啦圣神嘅降临，
所以佢话喺今日嘅庆典，天主啊，你要圣化遍布各国各民族嘅普世教会，求你将天恩圣神倾注俾整个幻宇，充满整个世界吓。咁而系正如当初圣神推动福音嘅传播，呢句真系好好，我觉得即系系按今日嘅读经啊，《中途大使录》第二章。圣神降临咧，倾住喺中途身上，中途咧能够站出嚟就行出嚟咧，向万民宣讲耶稣基督复活嘅喜讯。咁其实呢个得圣神嘅推动，系啊，呢个其实系圣神推动啊嘛。咁呢个都就系中途大使录讲噶，圣神一路推动紧，一路推动我哋去做救主嘅见证人吓。咁现在今日咯，求天主以同一恩赐。即是圣神啦，倾住喺你信徒嘅心，系喺我哋嘅心中。咁呢一种倾住咧，系将五旬节当日咧倾住喺中途身上嘅圣神咧，今日同样实现喺我哋当中。其实一般系咁讲啦，圣神倾住喺中途身上。其实如果你睇落去唔系噶，喺圣经嘅记载系众人啊，众人身上啊。咁亦都喺中途大使录啦，佢讲当时祈祷嘅人有120噶，咁所以呢系降临喺整个教会。不过中途呢可以话一个标记去凝聚咗，咁所以呢我哋会咁样讲。但其实呢圣神降临系充满整个教会，咁使到整个教会呢都成为基督活泼嘅肢体，一个圣神。但是他恩宠呢是多样的，这个恩宠呢是丰盛的，在每个人的身上共沾这个圣神的恩宠而各有发挥的。好啦，那我们用了不同的颜色都被大家知道，在我们翻译的过程呢我们用不同的颜色去看他讲紧啲乜，纪念同埋求恩。纪念嗰件事嘅本身，嗰件事通过呢个纪念咧临现噶，然后亦都求恩，求天主使呢件事我哋所纪念噶实现喺而家，实现喺此时此刻，当然都埋向未来。所以我哋再欣赏一下天主，你藉今日嘅庆典，圣化遍布各国。各民族嘅普世教会，求你将天恩圣神倾注整个幻宇，即系话边度有教会，边度有庆典嘅时候，圣神就已经好似昔日亲临教会一样，亲临喺各个教会当中。天恩圣神啦，亦藉住教会呢遍布整个幻宇，正如当初圣神。推动福音的传播，现在求你以同一恩赐倾注你信徒的心。清晰的，圣神降临啦，教会见证啦，那句很出名的说话，当圣神降临的时候，你们要在哪里啊？要在耶路撒冷、犹太、撒玛利亚，并直到地极，为我作证人。所以呢，现在求你同一嘅恩赐倾住你信徒嘅心，所以系个使命嘅神谕，系一个圣化嘅，可以话得圣化嘅事实啦，系一个世界得救嘅一个开始啊，所以都称为呢教会嘅诞生啦，因为教会呢起步地。开展紧天主要佢开展嘅，由耶路撒冷全犹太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好啊，咁而家让我哋回睇一睇个历史啦。我哋先睇第二页啦。今日系点噶？今日嘅礼仪日历咧，就五旬节主日咧喺星期六晚嘅第一晚祷之后咧。就有已經係開始五旬節啦嚇，咁有守夜彌撒嘅喎，係
專門一套讀經，一套土文嘅。咁樣咧就你亦都留意到嗰度咧，如果呢一個五旬節守夜嘅彌撒以隆重嘅方式舉行咧，咁彌撒經書都提供咗一個提示嘅。咁而五旬節主日當日咧，咁樣係由另一套彌撒嚇，當日彌撒咁同埋另一套讀經。咁樣咧就喺第二日曆嘅下低嗰格入邊咧都睇到啦，五旬節主日咧就熄滅復活蠟燭。同埋即系五旬节主日之后完咗之后，即系晚祷之后啊，晚祷之后喎，系啊，唔系例之中啊，亦都唔系一开完弥撒即刻熄，系啊，唔系噶，系喺晚祷今日完咗啦，系啦，咁样咧就移去洗礼池旁边，咁以后举行洗礼嘅时候就再点，点解啊？因为每一次洗礼都系复活节嚟噶嘛，系啊，无论你几时洗礼都系复活噶啦。与基督同死同埋同复活啊嘛，好啊。咁仲有葬礼啊，葬礼嘅时候当然啦，都要点复活蜡烛噶，以显示基督嘅死亡系真正嘅逾越。系与基督同死同埋呢，亦都同复活啦。系啦，咁啊，仲有由听日开始啦，即系三中经咧就会念翻主的天使向玛利亚报喜，即系话喺五旬节之后星期一开始三中经咧就用翻。普通的那一个啦，常用的。是的。OK， 那第三页啦，是给大家，其实去年我们都做过的啦，不用再讲啦。不过呢那三个格呢绿色的。第一个格呢犹太年历表里面绿色的。逾越节是收什么收这个。大麦啊，第一组大麦。那跟着到五旬节啦，收什么三月啦。收第二组咯，开始收成，收第二组，大麦小麦都收得。系啦，即系话五旬节啦，收成嘅日子，收成嘅日子啦。系啦，咁仲有个帐棚节噶喎，喺第七个月嗰度嘅吓，咁样咧系收割完成嘅时候庆祝嘅。嗱，好紧要噶，所以春雨同埋秋雨，秋雨，因为如果中间落雨咧，收成就坏噶啦，啲嘢会发。牙啊，发毛啊，唔得成熟噶啦，咁所以呢，亦都系咁样啦。犹太人啦，就用咗呢个佢哋生活嘅，可以话一个节奏啊，一个生活嘅日常嘅，可以话经历啦，去表达翻呢个救恩。咁逾越节啦，五旬节啦，帐棚节，而今日我哋用嘅咧。是五旬节，是这个逾越节后的五十日。好啊，咁啊，因为点解？因为阵间有个集土经都讲呢样嘢噶。OK， 咁而家第四张片啦，都可以话，去年讲过啦，即系睇一睇，其实早期教会喺呢一日都可以系施洗嘅，为咗嗰啲。在逾越节里面未必做得到的教友，所以你看到个框里面呢是大刀梁所讲的。咁而香港呢亦都是正常的话呢，我哋已经好耐囉，一九八几年就开始㗎啦，就係、是、呢喺五旬节呢是复活嘅果实呢啲、新教友嚟到主教座堂，喺总屋嗰度呢主教亲自为他们主持弥撒，为他们可以说送圣体，让大家经历着在教会之内充满圣神，互为肢体。那这个呢是香港教会的特色的。那么第五页了，那么很快讲一讲啦，就是一个比较啦。凡以前的是左手边，有五旬节望日的弥撒，咁有六篇旧约吓，咁跟住就如同圣周六祝福水，跟住就开五旬节望日的弥撒啦。咁喺咁样啦，咁隔篱咧就系2008年今日读经嘅安排。五旬节守夜弥撒咧系有四篇旧约可以读嘅，可以选择。咁样咧就福音是读罗马书，但是因为是什么福音啊？读经义，读经义是书信，是罗马书第八章。
而呢台已經是五旬節彌撒，所以亦都安排了五旬節的讚歌。好啊，咁呢啲咧，大家可以喺温習翻啦，重温啦、啊。好啦，咁第六頁咧，亦都係講及啦嗰個當日嘅彌撒嘅一個對照，即係1570年嘅同2008年嘅對照。咁當然啦，你見得到啦，喺1570年啦，佢仲會有啦。复复活啊，星期二、星期一、星期二啦、啊，亦都继续有复复活啊。复降临，对唔住，我讲错，系星期一复降临，星期二复降临。系啦，今日咧星期一系教会之母嘅节，呢个近呢几年系啦新加咁佢，而且咧啱啱咧喺旧嘅1570年嘅弥撒书咧，都仲有啦四季斋期里边。嘅夏季斋期嘅，咁现在咧呢、这个四季斋期咧已经唔列入去呢一个礼仪年里边，但不过咧都鼓励我哋咧有呢个机会啦，做一啲特别嘅祈祷。好啦，呢、这个唔多讲啦，我哋立即进入咧，简单讲一讲啦，就系当日弥撒嘅读经入边咧，系喎，系啊，好啊，咁第一篇读经咧，甲乙丙年咧都系必读。總統大事錄的第二章答唱詠都是同一篇必讀的，而讀經二呢在隔前十二章呢我們去年導賞過的，它是甲乙丙年都讀得的，而今年是丙年呢是可以選隔前或者讀羅馬書，我們今天會導讀這一篇。而福音呢除了可以必定可以選的約望二十章之外呢，甲丙年也都可以選擇另一篇是《約望福音》的第十四章，我们今天都会导赏的。简单地说，第一篇读经和答唱咏就没得选，但是如果是读经二呢是可以选的，不过隔前呢十二章呢是时时都可以。同样福音呢有得选，不过呢约望二十章咧，系时时都可以，咁咪清楚啲啦。系啦，好，而家进入咧五旬节主日咯。呢、这个五旬主日嘅当日感恩祭嘅进堂咏啦。上主的神充满了世界，包罗万象，通晓一切语言。阿里路亚。天主的爱藉着所赐予我们的圣神。已倾注在我们心中，阿利路亚。好清楚，你开始咧喺个礼仪之中一唱出嚟啊，立即好似揭幕咁，俾我哋进入咗呢个圣神降临嘅奥秘里边啦。咁我哋用咗当日嘅感恩祭，因为守夜嗰个啦，我哋旧年已经解释过啦，导赏过啦。咁但系呢啲经文呢我哋重新再整理，所以都可以再欣赏，所以第八页啦。守夜感恩祭嘅杂土经嘅第一个，全能永生的天主，你愿意我们在这五十天深刻体味如月奥迹，求你以天上的恩赐使散居各处不同语言的民族团结起来，众口同心宣扬你的圣名。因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阿门。咁五十日啊，喺呢度都提出啦。咁呢五十日大家都知啦，系以逾越节起计嘅五十日。咁事实上呢亦都喺圣经中睇过啦，耶稣用四十日做咩呀，讲论天国嘅事。即係耶稣佢死而复活之后以四十日讲论天国嘅事。咁呢个呢都係好特别嘅，路加先至有㗎。咁然之亦都系路加呢去讲喺五十日之后啦，耶稣喺坐在父的右边，派遣了圣神。圣神呢
第五十人，其实都是取用紧啦呢个犹太人嘅个节期五旬节啦。好啦，咁所以佢话喺呢五十日，我哋深刻体味逾越奥迹。耶稣由父而嚟，翻到父嗰度去，佢派遣圣神做乜嘢？亦都系嚟啊，陪伴住我哋，使我哋都能够回到父嗰度去。所以系整个逾越奥迹啦嘅一个体验嚟嘅。好啦，求你以天上嘅恩宠，使散居各处不同语言嘅民族团结起来，众口同心宣扬你嘅圣名。咁呢一段咧，就俾我哋睇到中途大事录嗰句啦。系啊，系边句啊？第二章十一节啊。点讲啊？点？怎么我们都听见他们用我们的话讲论天主的奇事呢？咁呢个咧，你见到教会嘅祈祷就系教会嘅相信，亦都教会嘅相信，亦都就系我哋咁样嘅生活。咁所以咧，求你以天上嘅恩宠，使散居各处不同语言嘅民族都团结起嚟。呢段咧，其实系同咧，当晚如果我哋要读嘅呢个创世纪啊，关于巴贝尔塔嗰段咧，啊，就好应啊，好应啊，因为昔日嘅分散，今日嘅团聚，然后众口同心宣扬你嘅圣名。好，第二个，全能的天主，求你以你荣耀的光辉照耀我们，以出自你光明的光明光照所有赖你恩宠而重生的人，并以圣神光照和坚固我们的心灵。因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阿们。当我睇呢段嘅时候呢，系啊，几难噶，系啊，点解咁多光光光光光嘅咧？光光光光光，你睇呢度光明，系啊，荣耀的光明照耀，光明嘅光明又光照，圣神又光照，系啊。咁而且呢，佢用嘅字眼咧，哇，好罗马化喎，坚固我哋嘅心灵喎，一再睇，原来系额外略礼典噶啦，即系话用咗好耐噶啦，用咗好耐好耐噶啦。而且一四七四年啦，嘅罗马尼撒经书，即系印出嚟嗰本啦，一五七零年整顿咗之后统一出发嗰本啦，印刷嗰本啦，都用到繁义，其实系父子圣神，系啦，你以荣耀嘅光明照耀我哋，光辉照耀我哋，你睇到即系好约望福音嘅第一章，好约望福音嘅第一章，系嘛？跟住呢，出自光明的光明是边个？即系尼西亚信经念嘅耶稣。耶稣基督自己，天主去光照边啲人啊？赖你嘅恩宠而重生，即系藉水而圣神重生嘅人啊！呢个光照啦，洗礼都叫光照喎。系啊，油司定啊嘛，叫洗礼叫光照噶。好啦，仲有圣神系点啊？又系光照喎，不过多咗样嘢。系。多咗坚固，坚固我哋嘅心灵，又俾我想起啦呢一个坚贞圣事。所以你睇到呢度咧，有洗礼，有坚贞，系嘛？所以父系一切嘅源头，佢将光明赐俾我哋。呢个光明就系边个啊？耶稣基督，出自真光的真光，耶稣基督。然之后咧，圣神都系光明，因为佢要引我哋进入真理当中，使我哋记起耶稣所讲嘅一切，而且唔单止添，佢仲系爱情嘅力量嘛。咁所以呢，佢要坚固我哋嘅心灵，使我哋可以话得扎根喺天主嘅爱情里边啊。所以父子圣神讲晒，而且天主教教你，1082号我哋一阵间喺讲道指南入边都睇到引用咗。是圣父圣子圣神在五旬节的运作。运作啊。好啊，我们再读一次这个感恩经，让我们真的求。所以各位，当我们读上的时候不是听故事，是在祈祷来的。全能的天主，
求你以你荣耀的光辉照耀我们，以出自你光明的光明光照所有赖你恩宠而重生的人，并以圣神光照和坚固我们的心灵。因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祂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阿们。好了，第九页呢，相信不需要再解啦。那张相都给我们看到，此时此刻圣神的降临，圣化普世的教会，各民各族都在这里。好了，第十页啦，我们今天一定要读的，年年都读的《中途大事录》。咁而家十一页咧，你要记得咯，嗰个锁匙喺边度啊？系啦，一章八节。系读一次。当圣神降临于你们身上时，你们将充满圣神的德能，要在耶路撒冷及全犹太和撒玛利亚，并直到地极，为我做证人。所以而家我哋十二页中读。中途大事录，五旬节一到，门徒及众人都聚集一处，忽然从天上来了一阵响声，好像暴风刮来，充满了他们所有的全座房屋，有些散开好像火的舌头，停留在他们每人头上。他们都充满了圣神，照圣神赐给他们的话，说起外方话来。那时居住在耶路撒冷的，有从天下各国来的虔诚犹太人。这声音一响，就聚集了许多人，都仓皇失措。因为人人都听见他们说各人的方言，他们惊讶奇怪地说：看，这些说话的不都是加利纳亚人吗？怎么我们每人听见他们说我们出生地的方言呢？我们中有帕提亚人、马代人、厄南人和居住在米索不达米亚、犹太及卡帕多西亚、本都并亚细亚、夫尼基亚和庞菲利亚、埃及并靠近基纳乃的利比亚一带的人，以及侨居的罗马人、犹太人和归依犹太教的人、克尼特人和阿拉伯人。怎么我们都听见他们用我们的话讲论天主的奇事呢？上主的话。感谢天主。当我听到这个句呢，我想起我小个的时候的神父，他们不是广东人，他们很多国家来的，所以我惯了听那些不咸不淡的广东话，不过他们都向我，向香港人啦，用你的话，用我的母语去讲论天主的奇事。我真的很想说呢，这段读经就是应该呢话给啲人知，今日不可以再用拉丁文来做弥撒在香港，除非你是东拉丁文，因为圣经话俾我哋知，要用母语讲论天主嘅奇事，哇，令到人人都听得明啊！因为天主嘅爱，佢嘅话系人人都要用佢嘅母语，即系用佢听得明嘅话去明白嘅。好啦，去年我哋读过晒噶啦，所以都唔需要多讲啦。咁尤其是呢，我哋知道啦，五旬节都纪念啦，西奈山颁布十诫噶喎。咁呢度咧都纪念喎，吓天主将圣神俾我哋，因为佢要将诫命啦
已经写在哪里啊？我们的心头上，而不是写在石板上。咁当然啦，我哋去睇到啦，第十四页就知啦。正话因你读啦，好难读噶，吓、即系唔同地方，其实系一个圈、哦，环绕住咩啊？耶路撒冷，耶路撒冷啊，再散出嚟，散出嚟噶，系当时点啊？罗马帝国嘅地图嚟噶，罗马帝国嘅地图，嗯，即系话应验经常所在系点啊？由耶当圣神降临的时候，你们要由耶路撒冷、全犹太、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地极咧，当时系指咩啊？罗马啦。咁吓，好啦，咁而家呢个咁样嘅呢个读经咧，又开始让我哋谂起咯。啊，传教士，让我谂起我哋每一个人作见证。咁我哋睇一睇啊，吓第十六页啦。以往有一句说话的、哦、教会之外无救恩，是必须要传教，因为你不传教、这个、小心不得救。其实这句说话是谁说的？天主教教你八四六号呢引用这句说话呢，是圣西庇廉，是圣西庇廉当时是说教会之外无救恩、啊、因为为什么、啊，他说按正面的解释呢，是表示全部救恩都由基督元首透过他的身体教会而来。即是人类的得救呢，是靠耶稣基督的。他是我们唯一的得救的途径。是啊，人类的中保得救的途径。那怎么样啊？那他都建立了教会和圣洗、哦。那你经过洗礼才能够加入教会、哦。是啦、啊。是吗？咁教会呢就变成咗呢一个工具啊，去使你得救㗎喎、哦。所以由呢度呢，佢就话如边个如果知道公教会系天主席耶稣基督所创立嘅，系得救嘅必要之路呢，而你唔愿意或者唔愿喺教会内恒心到底嘅呢，就唔得救。咁即系点讲啊？攞咗领洗礼都唔得救啊？是啊，要恒心。入得学校噶啦嘛。系啊，要恒心到底才可。唔参加弥撒都得救啦，可以攞埋坟场纸装坟场嘅啫。各位，各位，各位真系教会讲得清楚噶。嗯，唔系净系领咗洗加入教会。啊、如果你唔喺教会里边恒心到底，即系结婚啫嘛。你唔系一结就分开啊嘛。领洗第日你就唔参加弥撒，咪一结即婚咯？唔系咁啊，系你两个相爱合而为一，从今生直到永远，咁呢、这个就系得救。弊啦弊啦，去到今日嘅世纪，呢句说话又点了解啊？系啊，因为事实上有好多人都未认识基督噶，有好多人。都冇经历教会噶，有好多人对教会反感噶，一听天主教徒已经打晒冷震。香港就系咁咯，系嘛？咁又点呢？系啊，八四七条跟住讲喎，佢话一个人如果唔系因为自己嘅罪而唔认识基督嘅福音，又唔认识教会，但系能够真心诚意咁寻求天主。在天主的恩宠感召之下，他时时按照良心的指示努力去成行天主的旨意，也能获得永远的救恩。这个是今日教会要强调的、啊、如果不是因为你的罪、哦、即不是因为光明来到，你不愿意在光明中生活，这个就是约望福音第三章十六节所讲的，你真的不是因为自己，你不认识福音，不认识教会，不过你是按良心办事，你诚心诚意追寻真理的话，哎，天主有他的计划的，天主呢的心比我们大，所以呢他都为你准备了永远救恩的可能。不过在这里呢，我都调转过，如果你因为教会的罪，因为教会做得不好，而你真的没有认识基督、嗯、罪不是你，你只是受害人。所以这点呢都是我们自己要想、啊嗯、
当然你可以坚持说教会没错，那么教会人士有错咯。那你说应该因为教会人士有错，我才更看到天主在教会里面使到人可以悔改呢？ OK， 那就是我们不要立坏榜样啦，但同时坏榜样都阻不住天主爱我们的。那两者呢，我们都要小心了。总之天主的爱，天主的心比我们大。教会是途径，教会不是目的，教会呢是助人得救，亦都帮助人呢去认识基督的见证人。即是说他是媒人，你不要娶了个媒人就当是老婆。是啊。好啦。咁仲有八四八条我都继续讲㗎喎。虽然天主有佢嘅方法啦，天主先至知道可以点样去引导嗰啲人去认识天主啦。但係呢，向众人传福音呢依然系教会不可推卸嘅责任嚟㗎。即係你系光㗎嘛，光你就要有光㗎啦。如果都唔光啦，咁有咩用呢？盐啊，如果都冇盐，冇咗一种味道啦，都唔能够防腐啦。盐就自己抛弃于外，任人践踏。所以呢个呢都要小心嘅。我哋世界嘅光，地上嘅盐，系见证人。好啦，咁呢个呢，天主教教你，跟住就讲传教啦。乜嘢叫做传福音啊？嗱，八四九啦吓，咁传教嘅命令咧，就系正如马窦福音廿八章十九至二十所讲嘅，你哋要去使万民成为门徒啊嘛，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给佢哋受洗，教训佢哋遵守我所吩咐你嘅一切啊嘛。耶稣基督天天同我哋一齐跟随住传教嘅步伐，去同我哋一齐。你睇八五零条最重要，系啊，佢所讲嘅使万民成为门徒，唔系意识形态。去认识一套理论，天主教教你，或者是信与传，都是好的，不过不停在那里。这些是媒人，媒人最重要的八五零条，它传教的最终目的呢，是使人参与圣父、圣子之间，在父子之外来圣神的共用，即是同父、同子、同圣神一起生活。在他们内呢，我们享受天主圣三那一份爱，那份的共融。宗旨跟耶稣一起，记住教会是媒人。媒人要使什么？使你同新郎，你是新郎啊，我是什么？新娘啊，成为终身伴侣，永恒的爱。搞定，记住教会是什么？媒人啊。你冇娶错媒人啦，嫁错媒人，揾下媒人啊！系啊，所以呢，记得系啊，我哋嘅传福音嘅使命系见证人，系点啊？我见证耶稣嘅爱，我喺我身上俾你睇到天主点爱，然后你喺我身上或者都可以分沾到天主嘅爱，你同耶稣建立关系。如果我可以帮到你同耶稣建立关系，咁我作为见证人啦，心满意足啦。所以你系我嘅，可以话作为洪亮嘅一个目标。但你嘅目标系咩嘢呢？就是、要同爱你嘅天主合二为一，呢、这个先至系最重点啊！好啦，咁啊，八五一条咁点做啊？传教嘅动机咧，系天主嘅爱嘅推动啊，系爱啊，系啊，系爱，一定会唔系要征服噶。有阵时我哋咧，好想征服别人，要用我嘅理论、我道德嘅嗰种标准、我嗰种真系站喺道德高岗指手画脚嗰种咁嘅方式，绝对唔系啊，系因为天主爱我。我咁爱我自己，爱你，我咁爱你嘅时候，我想你好似我咁得到呢份幸福，所以推己而及人系天主嘅爱，基督嘅爱
催逼住我哋继续，系时时愿意众人因为认识真理而得救，而且真理咧使人自由。冇错，系啦，就系、是、呢一份，你时时要记得呢份关系啊。喺真理之中，我自由啊，我自由啊。好，咁啊，八五二条系传教嘅途径啊。咁传教途径要留意咧，圣神先至系整个教会使命嘅主角。咁而耶稣基督咧，佢之被父所派遣咧，系为向穷人传播喜讯。咁同样喺基督嘅神推动之下咧，教会咧就应该遵从耶稣所走嘅嗰条路，就系、是、贫穷、听命、服务、牺牲嘅道路。以至到咧，最终为耶稣嘅作证咧，系殉道者嘅鲜血。系啊，大刀量讲家系啊，殉道者嘅血系基督徒嘅种子。其实当我一睇呢条咧，系路加福音第四章。嗯，上主嘅神临于我，佢为我负咗任，使我向穷人传喜讯，向俘虏宣告释放，使盲嘅复明，使受压迫嘅获得自由，宣布上主恩慈治理。这个就是宣布天主的爱来临人间、蔓延，可以说全面普世，所以很具体很实际的、是啊，很具体实际的，向俘虏宣告释放，使盲的复明，贫穷者得闻喜讯，还有什么受压迫者获得自由，最后哇犀利了，八五三简单的八五四呢，就是教会咧系要同全人类一起前进噶，同世界体验同一个尘世嘅命运啊！即系话咧，教会唔可以为奴取暖，喺一个同温层里边咧自我陶醉，不问世事。系忍受都唔系咁噶，忍受咧都系关怀整个世界噶。系啊。要与这个世界一同受苦，与这个世界一同欢乐的，所以教会不可以为奴取暖，在同温层里面自我陶醉，所以他很漂亮的。是啊，他说你是要继续，你不停地向未信奉基督的团体宣讲福音，还有第二行下创立建立地方的教会，开展本地化，然之后将即系话系咪用拉丁文啊？唔系啊，用佢嘅语文啊，佢讲乜嘢你就要用，让翻译本地教会发展啊，翻译啦，系啊，将福音融入民族嘅文化里边，当然会有失败噶，咁即系但系失败就好啦，因为成功嘅阿妈嘛 ，OK， 逐步去接近啦，系啊，然之后咧，使各个民族逐渐逐渐咁样，可以话咧。是融合起来了、成为在圆满中的，在这样的处境下，真的人类大团结，在真理之中，在爱情里面。那记得了，是同人全人类一起前进，与世界一起参与这个世界的命运。这个呢，要成为人类的酵母，社会的酵母，同埋灵魂，社会嘅酵母同埋灵魂，使人咧喺基督内夹身，成为天主嘅家庭。哇，好靓啊！系啊，好靓！原来咧，即系圣神降临咧，要带我哋入呢个世界，而唔系离开呢个世界。不过耶稣都叫我哋噶，佢话你哋唔系离开呢个世界，你哋活在此世，而不属于此世。咁你先睇到啦。是那个提升、你不入世，你没有降生又怎样逾越呢？你降生就由父而来，先将回到父那里去，而且派遣圣神，使圣神呢在人间呢继续这份逾越的工程。好，咁仲有、我想提一提八五六条、就是总结刚才的，即是廿一页了。传教任务咧，要求同嗰啲未尚未接受福音嘅人展开互相尊重嘅对话。嗱，对话为王呢个唔重要。系啊，同所有嘅文化对话。系对话，倾偈又唔系有你讲冇我讲，又唔系有我讲冇你讲，系我哋大家听啊。所谓共耳同行啊，
喂，大家听大家的，大家听大家，听什么？天主圣神在每个人的心里面所要讲，因为圣神将要引领我们进入真理，那在真理之中我们彼此的倾慕，彼此的欣赏，可以都说可以经过几个阶段的，譬如举一个例，移风易俗，可以倾偈的时候我们彼此矫正，移风易俗，亦都入乡随俗，彼此的携手，亦都可以是锦上添花，提升了这个文化，提升了我们彼此提升，所以很多次呢是在对话之中传福音的，因为有舍自然香啊。咁你哋点啊？即系香咧，系会消毒噶，原来系啊，吓驱虫啊嘛。啊咁啊，系咯，即系如果我系香嘅，我要圣油香咯。系啊，咁咪驱虫咯，系嘛？系啊，咁你唔好放，你讲唔讲啦？咁咧就唔系拒绝咗人，系当我哋喺对话之中啦，天主受光荣，魔鬼会败亡，人类得幸福。记得。在这个真理的对话、爱情的对话里面，天主受光荣，魔鬼在这个过程里面真是败亡了、他没有插足之地，然后人类都在天主的爱情里面得幸福，这个就是媒人的工作、好啦，那、这个你的部分是啊，很欣赏这一篇圣咏，答唱咏，上主请你虚气使大地更新。上主，请你虚气使大地更新。我的灵魂，请颂赞上主。上主，我的天主，你伟大无比。上主，你的化工何其繁浩，你创造的万物充满大地。上主，请你虚气使大地更新。你若停止他们的呼吸，他们就要死去，归于原来的灰土。你一虚气，万物化生，你使大地更新复兴。上主，请你虚气，使大地更新。愿上主的光荣永世无穷，愿上主喜爱自己的化工，愿我的祈祷蒙上主喜悦，我将常在上主内欢乐。上主，请你虚气使大地更新。好，我哋睇廿三同廿四页咧，就会睇到整篇圣咏104吓。咁其实呢一篇圣咏咧，喺五旬节首夜要会读答唱咏，当日弥撒都系。同一篇聖詠，只不過大家取用的章節有些不同，紅色字的呢就在首夜彌撒，黃色底的呢就是在當日彌撒，所以同一篇聖詠在不同的日子呢有不同的、取那些節數的方法。我們試一下整篇聖詠來看、是一篇個人聖詠，我的靈魂嘛，跟自己說嘛，所以是個人聖詠來的。它有一個很鮮明的目標呢，就是睇见天地万物咁美好，美丽嘅创造咧，因而赞美创造天地万物嘅天主。咁样，所以佢第一节话：我的灵魂请向上主颂赞，上主我嘅天主，你伟大无限等等。咁样咧，呢一篇圣咏咧，有人咧系认为咧，佢好接近创世纪第一章嘅铺排啊。例如一至四节咧系创造嘅第一二天，五至八节系第三天。十九到廿四节是第四和第六天，第25至26节是第五天。这样呢就由于这个只是一种讲法，所以呢韩成良的圣咏释义就用一个比较大围的方法去分部分。一至九节是天主以全能做了天地。第十至十八节是天主照顾，照顾所有的生灵。十九到廿六节咧，系天主喺整个创造工程中点样显出佢嘅智慧。廿四页啊，冇错。咁廿七至到三十五节咧，就系天主保存同埋更新万物。
好啦，咁我哋睇翻廿三页咧，都有一个图仔嘅、哦。咁样咧就喺诗歌圣经嘅创世纪第一章咧，都有一个好接近嘅图。其实系反映紧咧古代以色列民族咧，佢哋嘅宇宙观啊，吓认为咧整个世界咧系陆地咧系被海洋包围住晒嘅。咁样咧，天上有水跌落嚟，然之后海洋咧亦都包围住陆地，而地下低咧有一条条柱咧撑住啊。咁我哋喺呢啲讲法之下咧，你就会容易啲明白佢喺经文入边提到嘅地方。咁我哋咧就提留因为搭唱咏嘅诗节咧比较取自后边啊27节开始嘅部分。一切生物都瞻仰你，希望你按时俾佢哋饮食。你赐给咧，佢哋会收集；你伸手，佢哋有得食。你如果隐藏啊，即系拧住面咧，佢哋就要恐惧咯。恐惧到今日嘅第二个诗节，如果你停止佢哋嘅呼吸咧，佢哋会死去啊，再归于原来嘅灰土。咁呢一种对死亡嘅睇法咧，其实喺《约伯传》同埋《中途大事录》都讲嘅。佢将生命呼吸赐咗俾众人啊。咁所以咧，天主嘅呼吸好重要。以至到在第30节，他说天主，你一虚气，万物组成，你使地面更新复兴，是天主的虚气圣神啊，上主的神能够使地面更新。咁然之后咧，其实31至35节最尾嗰5节咧，是一个整贯穿晒总结的赞美词啊，所以愿上主的光荣永世无穷，愿上主喜爱自己的化工咁等等。然之后咧，留意一下35节嘅 A 啊，其实我哋冇乜机会读嘅。不过系啊，愿罪人由地上灭迹，恶人唔再存留人世。即系见到天主所做嘅系咁美好，所以咧，我想作者咧，圣咏嘅作者咧，就要求咧天主使罪恶喺世上消灭。以致到咧，我哋一齐，我嘅灵魂颂赞上主，阿利路亚，阿利路亚。你一路讲一路几正心内神父，系啊。因为点解咧？如果我哋系媒人，嗯，如果我同我嘅爱人都唔能够真系彼此相爱咁生活，我点样可以做到见证啊？人哋都话喂。看你的衰样，你还跟我介绍一些靓女，跟我介绍个点啊心上人。你跟你的丈夫，你跟你的太太点生活啊？你要见证的话，你一定有好的家庭生活，你才可以做一个好的见证人，好的媒人。教会都是这样。所以如果我们不在大地里面去看你上主的爱，不是一个真的环保的角度去宣讲天主的创造，我们怎么可以读创世纪第一章啊？我又怎么可以读圣咏的104首啊？所以郑神父加油，大家知不知道叫郑神父？是啊，郑生来神父嘛。他是什么环保专家，一个环保专家，愿你受赞颂啊！教宗方济各嘅通谕啊，通谕啊都有讲啊，所以郑神父，多谢你嘅见证啊！我哋同你一样啦、啊，要喺呢一个天主所创造嘅大地之中去做见证，俾人睇到天主嘅爱，通过呢个万物点样体现出嚟。罪恶要绝迹的，不要侵犯这个大地，不要彼此侵犯，而能够让大地更新。愿上主受光荣，愿上主喜爱自己的饭工。好了，那我们这篇圣经好好是啊，很多很开心的、啊、那你去多些旅行吧。好，那我们现在呢进入呢第二篇读经。咁第二篇读经，时时都可以读嘅呢，系呢个格林多人前书，关于啊呢个神恩啊，丰富嘅神恩，身体只有一个，但系呢
肢体呢是很多的，以至到神恩都是这样的。是啊，恩我们不用读啦，这一篇大家自己看啦，是吧？那最多讲一讲呢三十页啦。那你看到就如身体只是一个，它有许多肢体，身体所有的肢体虽多仍是一个身体。我们没有分犹太人、犹太或者希腊人为奴的自主的，因为他都同一个圣神受了洗，成为一个身体，又为一个圣神所滋养。那看一些相就可以了，基督的面貌呢是在每个人的面貌里面呈现出来的。好，那我们不如立即进入啦这个罗马书。那讲讲到罗马书点分啊，第三十一页。三十一，三十二啊。三十一啊嘛，诗歌罗马书的引言啊。哦 ,OK。他几时写的？在哪里写的？哪个写的？哪个写的？圣保禄中途写的罗马书。咁样几时写咧，就值得睇下佢后边个年表喎、啊。第三十三页吓，保禄中途佢嘅出生以至归化，然之后三十四页嘅第一同第二次行程，即系佢个传教旅程。系啦，咁三十五页啊，公元五十七年，佢即系喺第三次嘅传教旅程嘅时候咧，喺格林多写咗加拉达书同埋罗马书。咁你留意、啊。他写罗马书的时候他未曾去罗马的。他只不过呢，其实我们昨天读到的嘛。是啊。即是他在哪里？昨天的平日读经。是啊，格林多呢、他见过罗马那些教友。是啊。那于是呢，阿贵拉和普黎斯拉都在意大利来的。没错啦。普黎斯拉跟我都说啦，那几间圣堂有关系啦。圣佩塞迪啊。是啊，那他们呢、即是保禄心好向往。是啦、啊。咁所以佢寫咗嘅，仲有個保錄呢，已經經歷過曬佢嘅人生，去到五十歲噶啦，四十九，係嘛？咁所以呢，真係點啊？啊，四十就係點啊？不過係嘛？咁啊，五十咧，唔係冇咁快，冇咁快。无论点咧，要记得佢有经历嘅，系啦，吓、啊，譬如佢有呢个皈依嘅经验啦、大马士革啦，佢有咧喺呢、這个提色迪亚嘅安提约亚、约基亚啦，吓、啊，即系嗰种转向外邦人经历啦，佢有咧喺雅典嗰种嘅经历啦，系点啊？即系以为用人间的智慧啦，点知咧去到格林多就战战兢兢。我所宣讲嘅好大嘅挫折，被钉在十字架上嘅耶稣。所以咧，你要经历咗呢啲经历啦，你要明白噶。咁当然啦，喺厄弗所佢有冇经历啊？有，佢即系点讲啊？俾啲人追佢啊嘛，系嘛？暴乱啊嘛，暴乱啊，因为嗰个多乃女神嘅个雕像嘅问题啊咁。你自己睇啦，所以保禄有晒呢啲经验之后咧，佢开始写罗马书同埋加拉达书，咁你先睇得到咧，佢嗰种经验，然后佢讲翻救恩系乜嘢。好啦，咁既然系咁咧，我哋可以大笔跳落去咯。系啊，喺读之前咧，我哋睇一睇啦，四十一页，冇错。罗马书的脉络铺排呢、可能会帮到我们去明今天的读经、啊、在第一章呢，保禄呢、向罗马的基督徒、提到呢怎样去认识天主呢，他就、在、紫色那里就罗列了、哦、很多人真的不认识天主、啊、天主呢就唯有让他们、任凭他们陷于邪恶的心思去做一些不正当的事。其实呢，他的大前提是什么呢？一节五节他都是这样说的。犹太人说有法律又不守法律，外邦人没有法律但他心中有法律又不守法律，所以人人都犯了罪、人人都犯了罪，人人都犯了罪，无论在法律之下的法律之外的、都犯了罪，
咁因为咧，保罗好强调啦，即系天主其实啦，公道噶，佢喺你嘅良心里边咧，已经俾咗一条啦，可以话生命嘅、人性嘅法律噶。咁点知道咧，人咧点样啊？含冤啊，佢内心嘅情欲啊，所以咧佢好得意噶，佢嗰度咧，他们自负为智者第一行啊，知罪。只为自己好叻，咁呢个好明显啦。佢经历过雅典啦，反而成为愚蠢啦，将不朽嘅天主嘅光荣改归于可朽坏嘅人啊，即系将人变成神啊，飞禽走兽，以为自己呢系咩啊？怕虫啊，明白？即系变成偶像啊，以至到呢冇法子啦。咁样佢哋随从咗自己嘅情欲，陷于不洁，去彼此玷污自己嘅身体，将佢哋嘅虚妄好似变作真理，去崇拜受造物以代替造物主。大家清晰嘅，特别保罗嘅时代嗰种嘅皇帝嘅崇拜啊，偶像嘅崇拜啊，好多好多好多吓，而且陷入第二段啊，天主俾咗即系。好得意嘅，佢好犹太嘅思想咧，即系呢啲天主容忍咗嘅。咁点啊？系但天主容忍唔等于咧放纵佢，系想佢改过噶。不过事实咧，佢哋现在咧陷入可耻嘅情欲，以致到啦，佢哋嘅女人将顺性变成逆性吓。咁啊，男人又系咁，咁于是咧欲火中烧啦，行咗丑恶嘅事。咁你自己研究下啦，咁跟住呢，佢哋唔肯认识天主，呢段重要啊！佢哋唔肯认识天主，于是佢哋嘅心就陷于邪恶嘅心思。你睇睇今日嘅香港就知啦，佢做啲唔正当嘅事，睇下呢个世界啦，睇下自己都得嘅。唔该你读出嚟啦，充满咗各种不义、阿欣、毒恶、贪婪、凶残、满怀嫉妒。继续到唔该，谋杀、斗争、欺诈、歪类，任凭他们作诽谤的、诋毁的、恨天主的、侮辱人的、高傲的、自夸的、挑剔、挑战恶事的、忤逆父母的、顽固的、背弱的、无情的、不慈的人。你睇睇，哇！真系列到，哇！真系苦到你搞边科啊？乜都做得出啊！你咪读犯罪学噶、啊，可能佢讲紧自己个内心啦、都有呢啲嘅邪恶噶、佢虽然明白天主正义嘅规则，系犯作这事嘅人必死无疑，但佢哋不仅自己做咗呢啲事，仲要赞旁人啊、勾结人啊去做呢啲事，所以保罗咧系睇到呢啲问题嘅。佢知罪，但系跟住佢蒙恩。蒙恩是什么？在体味到这些事之后，在这么黑之中，他见到光亮，见到救恩。麻烦读出来。罗马书的第五章五到八节，天主的爱藉着所赐予我们的圣神已倾注在我们心中，当我们还在软弱的时候，基督就在指定的时期为不虔敬的人死了。为义人死是罕有的事，为善人或者有敢死的，但是基督在我们还是罪人的时候就为我们死了。这个证明天主怎样爱我们。这个是一个转捩点、保罗就是这样经历了天主的爱，天主的爱使他一笔勾销，是什么？画一条死线、过去的成为过去，天主现在为罪人而死，为我这个罪人而死。是啊，所以耶稣基督是几咁爱我，证明了天主爱我们。所以为他来讲，天主就是爱，圣神呢就是爱的载体，天主的爱藉着圣神倾注在我们的心。现在这份爱是什么爱啊？是耶稣为罪人而死的爱，证明天主几个爱咗我哋，所以你只要承认系罪人，咁你揾天主啦，
天主宽恕你，天主爱你，天主使你由死亡、由罪恶之中跳咗出嚟，所以先至有第六章啊嘛，42章。难道你们不知道，我们受过洗归于基督耶稣的人，就是受洗归于他的死亡咩？我们藉着洗礼已归于死亡，与他同葬了。为的是基督怎样藉着父的光荣从死者中复活，我们也怎样在新生活中复活。这个就是保禄的归依经历。我与基督已经讲紧他自己啊，同死，同埋亦都点啊？咁复活啦，同复活啦，呢啲过去啦，罪人有佢嘅将来，圣人有佢过去，所以我哋嘅旧人啊，已经同耶稣点啊？同钉在十字架上。死啦！赎罪恶嘅我点啊？消逝，好使我哋唔再做罪恶嘅奴隶。所以你哋要咁样睇自己，已经系死于罪恶，喺耶稣基督内活于天主。嗱，呢个大前提嚟嘅。耶稣救赎咗我哋，将天主嘅爱俾咗我哋，我哋再唔系罪恶嘅奴隶，系天主嘅人啊！所以百多禄咧，喺圣神降临嗰日讲道理嘅时候咧，都一样噶。中途第十二章38-40都。百多禄对他们说：你们悔改吧！你们每人要以耶稣基督嘅名受洗，好赦免你哋嘅罪过，并领受圣神嘅恩惠。因为这恩许就系为咗你哋同你哋嘅子女，以及一切远方嘅人。因为都是我们天主所召叫，你们应救自己脱离这邪恶的世代。所以呢，其实个大前提就是什么？你们要悔改，耶稣的名字受洗，领受圣神的恩惠，脱离这个邪恶的世代。所以在这样的大前提下，听今天的读经，罗马书第8章。攻读圣保禄中途至罗马人书。弟兄姊妹们，凡随从肉性的人，却不能得天主的宽心。至于你们，你们已不属于肉性，而是属于圣神。只要天主的圣神住在你们内，谁若活有基督的圣神，谁就不属于基督。如果基督在你们内，身体固然因罪恶而死亡，但神魂却赖正义而生活。再者，如果那使耶稣从死者中复活者的圣神住在你们内，那么那使基督从死者中复活的，也必要藉那住在你们内的圣神，使你们有死的身体复活。弟兄们，这样看来，我们并不欠肉性的债，以致该随从肉性生活。如果你们随从肉性生活，必要死亡。然而，如果你们依赖圣神，去致死肉性的妄动，必能生活。因为凡受天主圣神引导的，都是天主的子女。其实你们所领受的圣神，并非使你们作奴隶，以致仍旧恐惧，而是使你们作儿子。因此我们呼号阿爸父啊，圣神亲自和我们的心神一同作证，我们是天主的子女。我们既是子女，便是承继者，是天主的承继者，是基督的同承继者。只要我们与基督一同受苦，也必与他一同受光荣。上主的话。感谢天主。咁喺第43页啦。如果你睇咗保禄中途嘅罗马书，
个知罪蒙恩得救嘅过程，你就明白咧，原来我哋死于罪恶，活于基督啦，即系活喺佢嘅圣神之内啊！所以佢话：谁没有基督的圣神，谁就不属于基督。咁圣神啦、啊，那个原文咧系天主嘅气息，天主嘅气息。好似创造天地嘅时候啦，上主嘅神喺水面运行，咁你可以了解呢，基督嘅圣神即系咩呀？天主嘅气息，耶稣基督嘅呼吸，耶稣基督嘅呼吸，我哋要同耶稣一起呼吸，就系呢幅图所画。我哋要同耶稣一起呼吸啊！诶，记唔记得嗰个古仔呢？啊，嗰、那个即系驱魔啊，赶咗嗰只魔鬼走，翻翻嚟几多只啊？七只啊！喺福音入边啊，魔去福内。所以我哋唔单止要悔改噶，更加要充满天主嘅爱，同耶稣一起呼吸。你呼吸耶稣所呼吸噶，你讲耶稣所讲噶，做耶稣所做噶，耶稣嘅圣神喺你内啊，住喺你内。如果那是基督由死者中复嘅圣神住喺你哋内，咁样使基督由死者中复活嘅，亦都要藉住住喺你哋内嘅圣神，使你由死嘅身体复活，以致唔再随从肉性生活，不再在肉性中生活，而系依赖圣神去生活。所以呢，你继续读落去就系咁啦。所以呢，我哋唔欠肉性的债，不随从肉性生活，因为随从肉性会怎样？再死啊，依赖圣神啊，才可以致死怎样？肉性的妄动必能生活，凡接受圣神引导的，才是天主的子女。所以我们不再是奴隶，不再是奴隶，因为圣神啊，使我成为天父的儿女，喊着什么？阿一阿爸父啊，你阿爸父啊，阿爸父啊，圣神亲自在我们的心作证，因为基督的呼吸，基督的气息在我内，基督跟我一起这样叫，叫什么？阿爸父啊，我们都是天主的儿女，既是儿女就是继承人，只要我跟基督一同受苦，就必要与他一起受光荣。哇！呢篇读经好靓，唔怪得啦。你睇睇43页咧，我哋揀咗两张靓嘅相啊，系乜嘢？基督嘅呼吸，同埋我哋领坚阵。所以教会好早啦，就会话藉水而圣神重生。所以你嘅重生本身咧，系要有圣神啊，天主嘅爱喺你度啊，天主嘅爱藉住圣神倾注你嘅心。罗马书，然之后咧，系啦，如果冇基督嘅神，你又点属于基督呢？如果你圣神喺你内，圣神就使你死而复活啦，使你呢唔再随从肉性而生活啦。所以喺第44页咧，咁阿欣就放咗啦，同期嘅保禄写罗马书嘅同期写嘅加拉达书。人本性私欲的作为是显而易见的，即淫乱、不洁、放荡、崇拜偶像、施行邪法、仇恨、竞争、嫉妒、愤怒、争吵、不和、分党、盗恨、凶杀、醉酒、宴乐，以及与这些相关的事。所以呢啲冇做啊，本性的，但是如果你圣神内会怎样？仁爱、喜乐、平安、忍耐、良善、温和、忠信、柔和、节制。所以他继续说，凡属于耶稣基督的人怎样？已把肉性和邪性和私欲钉在十字架上。钉死了的了，死了了。那如果我们因圣神行事呢？就应随从圣神引导而行事生活啦，好啦，咁各位今日圣神降临啊，
系嘛？我哋应该再唱一首咩歌？星神，请你降临，充满你信徒的心，在我们心内燃起你的爱火。哈利路亚！做天主嘅仔女，做天主嘅仔女，同基督一齐呼吸啊！四十五页。咁而家五旬节赞歌咯噃，咁咧喺呢一张啊四十五页咧下边有个 YouTube link 噶，咁你哋咧喺听完度上揾啲机会自己去睇啊，因为呢个系咧喺罗马万神殿个历史有几长啊，我哋真系唔知，有机会啦，可能喺第七世纪都有噶啦，咁就系喺啊万神殿改造啦。圣堂的时候啊，咁咧佢哋喺庆祝圣神降临嘅时候，即系万神殿嗰个圆顶啊，有个窿噶嘛，嗰度咧就会撒一啲啊花瓣，玫瑰花瓣，红色嘅。咁一路撒咧，一路唱嗰首歌啦，就系、是、嗰首复求圣神嘅歌。咁变咗咧，好应景啊，即系。圣神降临，好似喺天空上啦，咁有火丝，不过就以呢个花瓣嚟代替。咁呢一啲咧，都系一个可以话喺民间嘅一啲触景生情啊，呢啲嘅表达，但系都可以帮助我哋噶。嗱，咁我哋咧就唔解释太多五旬节嘅赞歌，倒不如咧，我哋一齐读一次啊！我喜欢文言的版本，不知道好不好读文言呢，因为都明白的。好啊，我们一起读啊。复求圣神降临，从天射光，光充满我心，以为贫乏之恩住，孤独之父，灵性之光，忧者之慰，苦者之安，劳者之息，替者之乐，吾心之而合也。复求圣神降临，以洁心污，以冠心肤，以衣心疾，以柔心硬，以暖心寒，以敌心理。复求圣神降临也，以圣神之名满信者之心。天主者，赐我等圣神光辉，以掌自治，以行安乐，为我等住基督。阿们。这个复求圣神的经文呢，当然是计书咏啦，但是我小个的时候呢，念早晚课都要念的，特别是一日的开始啦，求圣神的光照，晚上都要念的，求圣神的安慰。那各位如果问是白话问啦，你都见到噶。求你将七种神恩赐俾你嘅信众，亦都使我哋想起啦。而个四十六页啊，系见证圣事嘅复仇祈祷都有噶，就系讲咧墨西亚嘅神恩，就是、伊撒耶先知十一章所讲噶，智慧聪明之神，超健康伟之神，明白孝爱。以及敬畏之神，让领见证者呢充满基督的神，就是说边个没有基督就点啊，不属于基督，是基督的神，是这个墨西亚的圣神。基督就是墨西亚。对啦对啦。好啊，那我们立即进入的呢就是今天的福音，你讲几句啊，今天有两篇选择。系啦，都会系四十九页可以选第二十章，系四十九页嘅呢一段。约望福音吓，一周嘅第一天晚上咧，耶稣显现喺门徒中间。嗱，我哋有咩可以时时都选噶？系时时都可以，年年都可以选。吓，不过咧都可以选啦，五十页系，即系呢一个咧系丙年啊，丙年咧就要可以选呢边。不过我哋翻到四十九页讲，系啦，因为咧有一句说话红咗噶，
耶稣同啲门徒讲：愿你哋平安。跟住就将手同肋旁指俾佢哋睇。其实系呢一段嘅上文咧，就系多默话：我除非亲手摸过，我先至信啊嘛。系下文。下文呢一个二十章。啊，下文嚟噶。下文咧，因为而家多默唔喺度。系多默唔喺度，多默成日都迟到，好似你咁。你啊，你啊。不过咧，耶稣将手同肋旁指俾佢哋睇咧，其实都系让我哋碰触咧，为我哋死而复活嘅耶稣啊。我哋要碰触佢先得个活啊！人子必须经过苦难，先至进入佢嘅光荣。啊！今日有个人咧嚟揾我，佢话佢咧即系咧，即系点讲啊？时运唔好啊！即系点解咧？佢话我有好嘅太太，有好嘅职业，有好嘅咧朋友，有好嘅健康。不过我赚钱唔够，我哋要见到。至少十萬咯，咁我咁你揾耶穌做咩呀？變一變運咯，咁你想有啲咩運？耶穌嘅運，咁咪指俾佢睇耶穌十字架。如果你要轉運，就轉耶穌運。耶穌仔十字架上為罪人而犧牲，咁你都繼續咁樣跟佢，咁你嘅一切咧就都要咁樣啦，值得啦。讓我哋喺十字架度認識真實嘅耶穌啊！這個好似罗马书所讲，这个才是真信仰。天主的爱就是耶稣为罪人而死，将他体现出来了。所以呢，他讲下去那里就向他们吹了口气，领受圣神，赦免罪过。那你读一读，你们领受，你们领受圣神吧，你们赦免谁的罪，谁的罪就得赦免，你们保留谁的罪，谁的罪就被保留。嗱，呢个都要注意嘅，有保留有赦免。系啊。嗱，呢个点解咧？咁即系罪过嘅赦免咧，唔系空口白话，系一个内心嘅改变。你唔肯喺内心度改变咧，就算讲咗一亿二万次爱爱你。不要告诉我听，都不是真的。所以呢，无怪乎马窦福音怎么说啊，在第十二章三十一节啊，耶稣自己说的，一切罪过和亵渎人都可得赦免，但是亵渎圣神的罪必不得赦免。这个呢，其实我们教宗在他做这个阿根廷的布宜诺斯艾利斯的主教，总主教好的时候呢，他讲的篇道理都是这么说，天主已经赦免人的罪，只要你悔改，这个罪时时都得赦免的，因为你领受圣神天主的爱。但如果你拒绝圣神呢，天主宽恕你爱你，那你都得不到这份爱，因为你拒绝了天主宽恕你，你都拒绝了，点呢？于是他就说：哎呀，有些罪呢，使人腐败啊！这份腐败呢，是内在的。那那种拒绝起降呢，就好像盔甲咁包住了啲腐败。所以有阵时天主都要利用好多东西打击佢，使到佢嘅起降嗰个盔甲咧可以除得低，然之后天主就医佢嘅心，医佢嘅心，医治佢嘅腐败，罪得赦免。所以我哋都要祈祷啦，为即系所有人嘅得救。但耶稣嚟系要俾我哋圣神，使我哋获得罪嘅赦免，所以佢将手同肋旁都俾我哋睇噶。咁呢一段啊，好靓噶。固然啦，喺圣经嘅含义里边，仲有一样就系耶稣嘅复活，唔系鬼魂，亦都唔系咸鱼翻身，唔系幻象说啊嘛，唔系幻象说，同一个耶稣喺十字架上嘅牺牲，今日活现喺我哋当中。好，咁我哋睇睇啦，你可以拣个喎，《约望福音》系啊，14:50。五十页，唔该。攻读圣约望福音。那时候，
耶稣对门徒说：如果你们爱我，就要遵守我的命令，我也要求父，他必会赐给你们另一位护卫者，使他永远与你们同在。谁爱我，必遵守我的话，我父也必爱他。我们要到他那里去，并要在他那里作我们的居所。那不爱的，就不遵守我的话。你们所听到的话，并不是我的，而是派遣我来的父的话。我还与你们在一起的时候，给你们讲论了这些事，但那护卫者，就是父因我的名所要派遣来的圣神，他必要教训你们一切，也要使你们想起我对你们所说的一切。上主的话。基督，我们赞美你。嗱，我哋睇一睇啊！正话呢，阿欣想读噶，不过俾我揿住咗喎。个原因咧唔系乜嘢，系因为我哋上都即系你自己都睇啦。咁点啊？今日我哋读嘅咧系十五、十六节，一跳就跳到去23。所以如果你睇落去咧，17到22都有用噶。系啊，尤其第一句，阿欣你补啦。第一句点讲啊？他是世界所不能领受的真理之神。这个呢是讲护卫者。啊，父派来的那位护卫者。啊，但我们写一成句，如果你爱我，要遵守我的话，我会要求父，他会给你们一位护卫者，使你永，使他永远与你们同在，与你们一起啊。是啊，他就是哪位啊？世界所不认识的，唔接受嘅，唔接受噶真理之神。好啦，真理系咩？圣神就系真理之神。真理系咩？真理咪天主嘅爱咯。所以圣神系咩啊？天主嘅爱，藉住圣神倾注喺我哋嘅心，罗马书。咁所以如果你真系爱嘅话，你遵守我嘅命令去爱嘅话，咁圣神就点啊？是你的心咯，天主父就将子在十字架上为我们交付生命所体验的爱，这份圣神赐了给我们。那这个圣神来到的时候就是真理的了。他是律师嘛，护卫者嘛，为我们辩护的，带我们进入真理的。是啊，必然带我们进入真理。是啊，真理就是爱啊。好啊，咁我哋继续睇咯，又系读翻一样噶喎。系啊，边个爱我会遵守我嘅话咯。咁啊点啊？咁佢一样会求父，我父亦都爱他。我哋要到佢嗰度，住喺佢度，喺呢度作我哋嘅居所。圣神喺边度啊？呢度咯。咁即系话咧，宫殿啊，圣神嘅宫殿，住喺只要我哋去爱，圣神就已经喺我哋嘅心。应该话，圣神来到我们的心，所以我们去爱。圣神来到我们的心，唤起我们的爱。圣神来到我们的心，使我们有力量去爱。圣神来到我们的心，使我们爱好像天主爱一样。那些不爱的呢，就不在天主内了。是的。那好了，最后那节，这个重点啦。那护卫者，即是父因我的名所要派遣你的圣神，必要教训你们一切，同埋使你们想起耶稣对你们所说的一切。咁即系遵守佢嘅话咯，啊、爱，即系体会基督嘅爱。圣神会勾起我去爱，记得，因为爱呢先至唤起人去爱。嗯，系爱唤起爱。我心里已经有爱的，因为天主创造天地的时候呢，已经将良心给了我。当我受洗的时候呢，是天主洗刷我的良心，而圣神唤起我的爱，使我可以去爱，是天主爱我的爱。所以呢，护卫者因父的名
OK， 我因父嘅命，父会因我嘅命啊，读得咁鬼论尽嘅，再多一次你读啦。那护卫者就系父因我嘅命所派遣嚟嘅圣神，佢要点啊？教训你哋一切啊，使你哋想起我即系基督对你哋所讲嘅一切。所以天主教教你啦，喺五十二页啦，1099/1112啊，圣神同教会喺礼仪中嘅共同行动，圣神就系教会活泼生动嘅记忆力。喺礼仪当中呢个场合啊，系圣神喺教会中行动，亦都系圣神同教会中一齐行动，亦都系教会同圣神一齐行动。好啊，具体嚟讲就系准备会众同基督嘅相遇。使会众以信德去纪念基督，同埋将基督显现俾佢哋，吓使基督嘅救世工程藉住圣神藉住转化嘅德能临在同埋实现，使呢个共融之恩喺教会内结出美果。嗱，呢咁多嘅讲法咧，倒不如咧，我哋直接去睇呢个献礼经啊，祈祷啊，咁就完全地哇带我哋进入咗啦。现在呢是第53页了。守夜感恩祭的献礼经。上主，求你倾注你的圣神，降福这些献礼。愿你的教会藉此充满你的爱，把救赎奥迹的真理照耀普世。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阿们。好古老喎、啊，量一世礼典啊，好古老系啊。嗱、啊，你睇睇嗰个，即系罗马礼个好处，够短。短。而家咧，我哋讲紧好多嘢。系啊，我哋讲紧系啊，咁多嘅嘢，你睇睇唔同嘅颜色，话俾你知。你倾住圣神降临喺呢献礼，跟住求咩啊？求教会啦、啊，愿你嘅教会藉住呢个献礼啊，即系献礼啊，系啊。因为我哋要灵啊嘛，系啊，当我哋一食呢个献礼，咁呢个献礼载住嗰啲系咩嚟噶？嗱，载住嗰啲叫做圣神啊，即系载住点啊？天主嘅爱，咁啊点啊？我哋系入咗嚟我度咯，咁圣神、天主嘅爱一入到我哋嗰度，就将天主嘅爱展示俾我哋啦。见到嘛？咁样同时我将救赎奥迹嘅真理点啊，俾咗我，以致我为佢作证点样啊？照耀普世，照耀教会啊，系啊，系啊，我哋教会啊，灯塔一样。咁咧，你话饼酒呢，载住圣神，咁领圣体嘅教会亦都点啊？载住圣神咯、哦，见到嘛？咁拣咗呢张阿美尼亚嘅图咧、啊，都好靓，好靓，我中意一望咧。佢画个圈啦、啊，同圣神蓝色嘅圣神，你咪仲未见过，好有嗰种即系点讲啊？嗰、那个好似个杯咁啊，即系圣神好似个杯咁啊，耶稣喺里边噶喎，即系耶稣将圣神俾咗我哋，好饼酒。好，我哋睇睇54咧页咧呢个当日嘅献礼经，哇，好靓！上主。求你按你圣旨的恩许，派遣圣神，将这祭献的奥义丰富地揭示给我们，并仁慈地引导我们进入全部真理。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阿妈，这个呢个张相啊，就是罗马礼咧。求圣神祝圣饼酒嘅样啦，系啦，新酒。咁、啊、你讲几句啦？点样啊？系啦，派遣圣神将呢个祭献嘅奥义丰富俾揭示俾我哋，即系等于前面讲过嘅吓。然之后仁慈咁引导我哋进入全部真理。呢、这个咧系《约望福音》啊，今日嘅刚才嘅读经二之前嘅两节啊，16:13。当那位真理之神来嘅时候咧，佢要将你哋引入一切真理。好鬼靓啊！系啊，所以喺献礼嘅时候，圣神请你降临，充满你上头的神，
在我们心内燃起你的爱来放，哈利路亚。就系咁啦，圣神嚟到揭示咗天主嘅爱呢、这个祭献嘅奥义，系嘛？基督点样系祭献嘅奥义啊？就是、为罪人而死，呢个奥义好使我哋咧都进入呢个真理，进入呢份爱里边。好，咁我哋又睇续借词咯，系五十五页啦。主圣父全能永生的天主，我们时时处处感谢你，实在是理所当然的，并有助我们获得救恩。今天你完成了逾越奥迹，派遣圣神降临到那些因与基督结合而成为你子女的人心中。今天是教会诞生之日，圣神既使万民认识你唯一的真天主，并团聚不同语言的民族，宣认同一的信仰。为此，普世万民洋溢着复活的喜乐，踊跃欢腾。同时，天上的掌权者和大能的天使都同声歌颂你，不停地欢呼。圣圣圣，系啊，咁样呢、这个颂谢词都非常之好嘅综合啊吓，系今日咧天主完成咗逾越奥迹。这个逾越奥迹的完成就是要派遣圣神降临到所有因与基督结合而成为天主子女的人的。加拉太书四章六节读啦。为了证实你们确是天主的子女，天主派遣了自己儿子的圣神到我们心内喊说：阿爸父啊。有圣神呢，我们就可以大声叫天主为父。阿爸父啊。好啊。仲有喎、今日亦都係教會誕生之日啊，藍色啊，咁就聖神係，既然正如中途大使錄第二章一樣啦嚇，各人咧都聽見自己嘅話，聽見中途用自己嘅話講述天主嘅奇事咧，咁聖神使萬民認識唯一嘅真天主，而團聚唔同語言嘅民族一齊。用異口同聲宣認同一嘅信仰。好特別喎、教會誕生之日。哎、即是全福音的开始啊，全福音的开始。如果这个媒人几时成为媒人啊，介绍你我介绍我啊，都介绍你好啲啊，好吗？即是他一开始做见证，一开始介绍人认识爱你的天主，这个就是他做媒人的开始。所以教会不是坐在这里翘埋只脚为奴取暖的、所以呢，教会的诞生之日，就是教会成为媒人，见证的天主的爱，使人认识天主的开始。好，咁咧，我哋睇埋咯，领主荣啦。众人都充满了圣神，讲论天主的奇事。阿利路亚。阿利路亚。五十七页，你最中意嘅。系啊，关于呢一句咧，中途大事录啊嘛嘅。说话咧就讲到指南咧就五十六号啊，提醒我哋啊，庆祝圣神降临嘅时候咧，喺当日嘅感恩祭教会呢一教会个献礼经过祈祷咧，就刚才我哋读过啦。咁而喺领主荣用呢句话，众人都充满了圣神，讲论天主嘅奇事，阿利路亚咧，呢一句诗节系应验喺信友领圣体当中。所以感恩圣事就是圣神降临，即是说我领圣体的时候就是圣神降临，是的，众人都充满了圣神、如果你一领圣体的刹那，全堂应该怎样着晒火咯，是啊，我们都要讲天主的奇事啊，是啊，各民各族一起啊，那你看到的、讲到指南讲的、当我哋领圣体嘅时候，就是圣神降临嘅时候，因为耶稣就将圣神、天主爱佢嘅爱俾咗我哋，使我哋爱，使我哋彼此相爱，如同佢爱我哋一样。咁耶稣住喺边度啊？我内父住喺边度啊？我内圣神喺边度啊？
何来？这个就是达成教会传福音的目的，使人生活在父子圣神的共用之中。好，那你看领圣体后经就明了。守夜的领主后经，上主，你既奇妙地将圣神倾注给你的宗徒，求你也使我们藉所领受的圣事充满圣神的爱火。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是不是很连贯啊？是啊，非常之连贯啊。领圣体就是领受圣神，就是圣神降临。是啊。好，那当日的弥撒的领圣体究竟？天主，你把天上的恩宠赐给你的教会，求你保存你所赐的恩惠，使圣神的恩典在教会内常常发挥效能，并使我们即所领受的神圣食粮获得永恒的救恩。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啱啊，亦都是难得找到这个图啊，可以讲到我们围住这个餐桌，围住个白色的圣体的时候，这个圣体呢是圣神所临在的，这样呢是天上的恩宠赐了圣父啊，赐恩宠给教会。将天上的恩宠，其实就是圣神哦。咪系咯，特别罗马礼成日讲天上的恩宠。其实他就是讲紧圣神。是啊，跟住咧，求你保存你所赐嘅，因为都系圣神咯。系咯，亦都使圣神嘅恩典喺教会内，喺教会内啊，当我哋一齐领圣体嘅时候，发挥效能咯。咁即系咧，其实你对三个做乜鬼啫？系啊，不过冇咁沉咁解啫嘛。其实你亦天上的恩宠，保存你所赐的恩宠，愿圣神嘅恩宠喺教会内发挥都一样噶。系啊，系好啊，好啊，咁咧我哋要睇睇啦。嗯，其实喺感恩经里边，我哋都讲噶喎。好啊，而家第一式感恩经，全能嘅天主，我哋恳切求你，命你嘅圣天使将这祭品捧到你至高嘅祭台上，呈献于你嘅神圣尊威台前，赐我哋凡参与这祭献嘅。在领受你圣子的圣体圣血之后，得以充满一切天恩和圣宠。这里就是啊，是吧？充满一切天恩和圣宠，正话讲过，罗马你很容易的，天恩圣宠他讲圣神的了。那我们一方面是祭献，求天主命天使捧到你至高台上，但是同样呢，在你的台前，我哋领受咗呢个祭献所带嚟嘅基督嘅体血，充满天恩圣神。仲有我念呢段嘅时候咧，要鞠躬，然之后咧，一切天恩圣宠要划十字架，你要接受啊！好，第二式咁样见。上主，因此我们纪念基督的死亡与复活，向你奉献生命之粮、救恩之杯，感谢你使我们得在你台前侍奉你。我们恳求你，使我们在分享基督的圣体圣血之后，因圣神合而为一。又是哦，啊呢度多咗因圣神合而为一个幅度。系啊，仲有啊，我哋读嘅呢啲咧，完全系成圣体之后嘅。嗯，我哋求圣神，好似呢张相咁，求圣神充满呢啲饼酒，使成为基督嘅体血，跟住纪念咯、哦。就纪念乜嘢？基督嘅死亡复活，然后向上主献上你所赐俾我哋，让我哋领受之后充满圣神。嗯，好，第三式感恩经。上主，因此我们纪念你圣子的救世苦难和他光荣的复活升天，并期待他再度来临，以感恩之心献上这生活的圣祭，请垂顾你教会的奉献，并接受这赎罪的牺牲，求你使我们领受你圣子的圣体圣血之后，得到滋养，充满他的圣神，在基督内成为一心一体。愿圣神
使我们成为你永恒的祭品。正话讲嘛，圣神呢，天主嘅爱啊，勾起我哋对天主嘅嗰种嘅爱啊，纪念啊，然之后咧，圣神嚟到啊，使我哋同我哋所纪念嘅天主嘅爱呢，合二为一啊嘛。咁正话喺度咪咯，我哋纪念你圣职嘅救世苦难，光明嘅复活升天，有期待嘅再来，以感恩嘅心献上呢个生活嘅圣祭，请你垂顾教会嘅奉献赎罪嘅牺牲，使我哋领受之后得到滋养，最紧要充满他的圣神，成为一心一体，仲要成为永恒。我哋嘅成要成为永恒嘅祭品啊！第四十诫经，上主，所以我们现在举行救恩大典，纪念基督的死亡与下降阴府，宣扬他的复活与光荣升天。我们期待着他荣耀地再次来临，向你献上他的圣体圣血，作为你所音响，作为你所音响的救世圣祭。上主，求你垂顾你为教会准备的祭品，恩准所有分享同一个生命之粮和救恩之杯的人，由圣神合为一体，在基督内成为生活的祭品，歌颂你的光荣。咁清楚啦，系啊，圣神嚟到，综合得好完整喎。嚟到之后点啊？使我哋合而为一，唔单止成为基督嘅肢体，呼吸基督所呼吸嘅，做基督所做嘅，喺基督内成为生活嘅祭品，非常靓啊！隆重嘅祝福，旧年讲过噶咯。天主光明之父，为然把护卫者圣神倾注在门徒身上，光照他们的心灵。愿天主使你们享受他的光福，永远充满同一圣神的恩赐。圣神以火舌的形状出现在门徒头上，愿圣神的爱火消灭你们心中的一切凶恶，使你们的心灵散发出圣神的光辉。天主既把不同语言的民族聚集一起，宣认同一的信仰，愿天主使你们稳守这信仰，并愿他以此信仰带领你们怀着望德迈向天上的光荣。我们用了三段圣经去帮大家理解的。好啊，那今天到这里应该很高峰的了。好满足，好满足，系嘛？所以大家好好参加弥撒，好好参加弥撒，记得领圣体嘅时候，就系圣神降临嘅时候。好啊，我哋你讲咗嘢先啦，我哋先求圣神降临啦。好啦，咁所以大家记得啦，可以重温五旬节旧年六个嘅守夜弥撒嘅读经嘅道上啦。咁记得啦，录睇之前可以下载咗个 PDF 啦。咁下个礼拜呢 ,6 月7号同一嘅时间呢，就係道上天主圣三节嘅丙年读经啦。好啊，咁我哋今日呢就以呢一个同道皆行共以同行嗰个主教代表会议嘅祈祷文啦，作今日嘅结束。因为我哋继续啦，为教会能够向前迈进啦，你祈祷啦。天主圣神，我们因你的名相聚你台前，你是我们的唯一导师，请寓居我们心中，指引我们该走之路，教导我们如何前行。我们生性软弱，容易犯罪，不要让我们制造纷乱，不要让我们因无知而误入歧途，因偏执而犯错。愿我们在你内合而为一，持守真理，实践正义，共以同行，迈向永生。天主圣神，我们向你呈奉以上的祈求，你时时处处运行不息，
你与圣父及圣子共融相通于无穷世之世。阿们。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记得我今日呢开弥撒，弥撒礼成要阿利路亚，阿利路亚。弥撒礼声阿利路亚，阿利路亚。感谢天主，阿利路亚，阿利路亚。好，各位，拜拜，复活快乐，阿利路亚，阿利路亚。